这个纳鲁呢，在1月15号台湾选完之后2天宣布跟台湾断交。纳鲁我们知道是一个太平洋的岛屿国家，结果啊，最近这几天，另外一个太平洋的岛屿国家叫图瓦鲁啊，那大陆翻译叫图瓦卢啊，这个图瓦鲁啊，这个国家也传出来可能跟台湾断交。怎么传出来的呢？是这个图瓦鲁驻在台湾的代表，他接受一个澳大利亚媒体的访问，然后在访问里面说，这个图瓦鲁呢，1月26号要举行国会的选举，他们的国会其实没多少人，这整个国家1万多人。选出来这个国会呢，8个选区选16个人，但是这也是他们的很重要的选举。据说1月26号选举之后呢，会考虑要转向。这位驻台代表说，有可能会跟台湾断交。结果记者去问这个图瓦鲁的官方啊，他们一开始不予置评，可是呢，后来他们的财政部长跑出来说，确实没错。1月26号之后，我们会讨论要怎么处理跟台湾以及跟中国大陆的关系要怎么做啊？所以确实传出来的消息不是空穴来风的啊。那当然，台湾的外事部门他的说法是说，哎呀，我们的了解关系是非常稳固的。然后他还放了一个消息，说是这个诺鲁瑙鲁那里有人放出这个消息，好像是为了要施压台湾啊。我告诉你，不会只有我这个纳鲁一个地方，图瓦鲁也可能会跟你们断交。所以目前消息有点混乱，但是看起来在大选之后，确实是有一些跟台湾断交的可能的。就有人怀疑，这是不是一个骨牌效应呢？你就看到台湾很多人大概也担心会发生这种骨牌效应，所以我们就听到有人很阿 Q 的在散播一些说法。第一种说法是说，哎呀，台湾失去几个友邦或邦交国呢，是不会影响台湾的地位的，所以没事啊，这个断交几个没关系的。甚至还有人说归零也没关系，说这话很奇怪的哈。如果归零都没关系，你那么用力的维护干什么呢？所以这个讲法是很阿 Q 的，他故意用这个说法来掩饰，其实蔡英文的路线错误导致不断的断交发生。另外，我还听到一种说法，说这个纳鲁人口只有1万出头，这么小的一个国家没用，断就断了哈。这个讲法很危险的哈，因为台湾还有很多其他的邦交国，人口也不多的所以现在看起来呢，在太平洋的岛国里面，台湾只剩下3个友邦了。那台湾一直是很努力在维护太平洋的这些岛屿国家的关系的我们记得的话，蔡英文他还曾经说过，说台湾呢是南岛民族的一部分其实多数在台湾的汉人是中华民族可是蔡英文呢，他去太平洋岛屿国家的时候说，我们台湾是南岛民族的一部分蔡英文是汉人了所以他这个讲法甚至有一点扭曲的他的目的就是要拉拢太平洋岛屿国家。那太平洋岛屿国家其实有的台湾是从来没有过正式关系的，像斐济、像密克罗尼西亚是从来没有过正式关系的，有的关系很短暂，很快就断交的，像萨摩亚、像东加、像巴布亚新几内亚，曾经在1999年跟台湾有过17天的邦交，还有一个叫这个万纳杜跟台湾建交7天就断交了。那还有一些是过去有关系，最近断交的，2019年所罗门群岛还有基里巴斯都在蔡英文任内也跟台湾断交了。所以那么多的太平洋岛屿国家，台湾只剩下3个友邦。第一个友邦图瓦鲁现在也有危险，它人口只有1万出头。还有一个帕劳人口不到2万人，还有一个叫马绍尔群岛，也不过6、7万人。如果你现在告诉我，纳鲁1万多人没用，那这3个也没用了。
你还要不要维护呢？所以太平洋岛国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3个也可能有动摇的机会。啊，那我们知道太平洋岛屿国家一向是澳大利亚的势力范围啊。那澳大利亚跟传出有危险的这个图瓦卢呢，他们去年11月才签了一个安全协定。那澳大利亚也让图瓦卢有更方便可以移民到澳大利亚的机会，所以跟澳大利亚很好。那澳大利亚当然跟英国跟美国他们那个3国联盟 AUKUS 是很好的啊。可是我们看到传出要断交消息的时候，澳大利亚的外长叫黄英贤，他是公开的说，图瓦卢主权可以决定他们要跟台湾跟中国大陆是什么关系，澳大利亚不会干涉。那除了太平洋的岛屿国家之外，其实台湾还有一些友邦也会有危险啊，比如说中美洲的危地马拉、加勒比海的海地、南美洲的巴拉圭，这些都是人口比较多的国家。那过去台湾能有一定的对外的空间，是因为马英九跟大陆呢达成了在一中原则上的共识。可是蔡英文没说过一中啊，他还说两岸互不隶属。赖清德呢是个台独工作者啊，所以我们必须知道，即使是跟台湾有关系，跟大陆没有建立正式关系的少数国家呢，他都是承认一个中国原则的。为什么？他只是一个中国的认知方式是比较跟台湾这边过去相近而已啊。可是呢，现在的民进党当局是不认一个中国原则的，所以在全世界都接受一个中国，绝大多数国家都接受的情况底下，一旦你不认啊，那你可能连既有的友邦你都守不住，因为这个友邦是以一个中国原则为前提，它只是接受台湾这边对一个中国的诠释。可是如果他确定了台湾这边是不认一个中国原则的，那没话讲了，没什么好说了，就直接会走向大陆那一边。所以在未来呢，如果赖清德上任之后，在没有一中原则的共识底下，恐怕台湾对外关系这条路会越走越艰难。那这个断交的骨牌效应，很多人预期多少是会发生的。